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天天视频会。说到结婚，女方家呢一般都会准备嫁妆，至于都是哪些嫁妆，虽然各家情况不同，但基本呢都是那几样。但是最近天津的一位市民嫁女儿准备的嫁妆真有点特别，是近百桶连体钞票作为陪嫁的现金。您瞧这个图中整整有99桶，寓意呢是天长地久，价值轻松的过了千万。反正我是头一回见到这么多的连体钞，估计呢您肯定跟我有同样一个疑问，这些连体钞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告诉您，这些都是真的，通常在中国人民银行就可以购买到，但是呢一般人因为不了解情况鲜有购买，是不是绝对的高端大气上档次？在这里还得提醒您，如果您以后幸运的拥有了这些连体钞，千万别轻易的裁切开，虽然裁开可以流通，但是一旦连体钞升值了，那真的就是拿着买别墅的钱去买大白菜，您就亏大了。